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二狗老师。这期我们测的是128号红色警报。红色警报这个品种是2018年我们在英国引进的一个矮生的盆栽品种，它的矮生品种里面算个头比较大的，树高的话大概有个50公分，产量巨高。因为这两棵我们采摘已经晚了，没时间弄它，采摘已经晚了，已经采过一波了，果子已经收了一波了，产量非常高的一个品种。它的哦，可以啊，好看，持香丰满，多汁，多汁，甜度4.9，有点低了啊。4.9有点低，炒鸭味道。你吃那个好吃，里面有啊，挺好吃，还行吗？就是比较偏淡的那种，我尝尝。很清爽的口味，很清爽，跟吃那个黄瓜那种感觉有点像。对，很清爽，它有一点点酸味，然后也是老式番茄的味道。行吧，那我们给它打分吧。打分是4.1分吧。4.1。这个品种的话，推荐新手种植，它的坐果性非常好，而且我们去年是从夏天种到冬天，这棵是跨年的嘛？其实4.1分，它这个如果按照产量算的话，它其实应该给它稍微高一点。对，它这个是第一波果子，这边是第二波，然后上面还有。你要不那这还有装修的。对，这看得到吧？还有产量非常高。那个4.2分。4.2分，好吧，这期到这。我推荐新手种，这个是必种的，对吧？产量高，味道也还行。也还行。